大肚狂神回复，打破迷思，咳嗽不能全怪鼻涕倒流。我发现其实真的有一些迷思哦，比方说呢，像我们都觉得哇，慢性咳嗽，有些小朋友不止我本身，然后包括长辈，甚至有一些那种家长说，哎呀，这个我应该就是他的那个鼻涕倒流的关系啊，你最好不要让他鼻涕倒流，要注意哦，要让他蹭出来。可是好像真的不是这样子，是不是？这个毕竟是一个很古老的诊断，那时间随着现代医学越来越进步，大家觉得这个鼻涕倒流好像不能拿来当做免死金牌，好像什么咳嗽都是鼻涕倒流，尤其是我们都知道，当这个状况有的时候我们会吃一些抗组织胺啊，就说啊，那这样子鼻涕不要流，我们就不咳嗽了，就还是照样咳啊。他说啊，因为鼻涕没有撑出来，可是其实我们鼻涕1/3往前，2/3往后，如果真的倒流的话，你前面已经看得到。所以这种种的这个包括我们平常在看病人的这个症状，以及我刚刚讲到医学的一些证据，比如说开始有人去看看鼻涕倒流的人多少比例呢会咳嗽，就发现很少有很多人鼻涕倒流，可是他不咳嗽。然后咳嗽里面呢，真正跟鼻涕倒流有关系的，也没有想象中那么多所以后来这个词我们就当做一个历史的名词，好吧？我们也不要去否定，但是事实上我们要了解，像这个我们在一些定义上面已经把这种咳嗽叫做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这个名字改了没有意义啦，只是要让大家知道说，当我们咳嗽、慢性咳嗽的时候，你要想你的呼吸道是不是有哪个地方出了毛病。鼻窦炎中耳炎还有这个什么呼吸道的慢性的带菌气喘还是百日咳还是梅浆菌，还是只是一个很多敏感的原因有些人他神经特别的反应过度很多的原因，就是我们不能再用一个鼻涕倒流就把它打死全部，而是要继续抽丝剥茧，让这个病人能够得到真正的病因，然后对症的下药。我想这个才是我们医生现在开始在努力的方向。了解。